哦，这只真的好大，你看那个头跟我的那个手都差不多了，哦，握不住啊。朋友们，出来钓螺丝虾了。这个位置去年我有来钓过几次，还有前几天那个位置都是一个朋友带我过来了，以前带我过来了，说是他的自留地。杆子下好了，就等着林丹显了。可能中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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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不知道大还是小。哎呀，个头不大了，就这样，个头只有这样而已，不是巨无霸。打睁眼的睁眼机没电了，先放我朋友的一户。我朋友在隔壁这边钓，那中了，中了，中了！哦，那个好像个头不大。哇，搞什么鬼呀、没有那种接近1斤的，就是这样，一只手刚好握住。啊，这种个头看不上啊！哦，中了，中了！我以为被吃完了要换饵。这一只大一点，哦，爽歪歪。中了，中等个头，这样马马虎虎。动静很小一点点，不知道是卡到东西还是河虾。好像不小啊！哇，大的，大的，这个拉力太大了！哇，天哪！哇，太大了，太大了！哇！哦，我以为是小的，还是河虾。给你们看一下，比手臂还粗，可能是我这个手臂小了一点，一只手握不住啊，爽歪歪呀！吓唬吓唬。终于搞到大货啦！哇，那只还没放好又来，中了，中了，中了！那只大货刚放下去，又听到声音，不知道大不大。哦，这只个头也还可以，还可以，爽歪歪，爽歪歪，爽歪歪呢？中了，中了！哎呀，中等个头，刚刚在跟我朋友聊天，
他在那边钓，我说你先去弄点吃的，爽歪歪。哦，来了，这个跑不了了。哎呀，中等个头，中等个头，还可以啊。中了，中了！大货，大货！哦，这么大，这么大！看看看，一只手握不住，哇，太刺激了！不要夹我不想嗷嗷叫。天黑了，不能放朋友一户，都是草走来走去，有点怕踩到出皮还上。中了，中了，中了，中了！个头不小。看看，这个个头还可以。中了，中了！哇，好像个头不小。哦，大的！哇，巨无霸！又夹到，看看，哇，好几十公分长呐！刚刚朋友给我打电话说车子坏了要维修，资金周转不开，我推荐他可以试试抖音钱包里的换新界。打开抖音，我的钱包换新界，点击查看额度，跟着要求申请，最高可借30万，还有不定时的免息返现活动，等资金到位还上就行。中了，这个中了。我个头还可以，个头还可以。个头还可以，不要说母的又要放掉啊！这外来物种这是不可能放的。无所不吃，反正只要是肉都吃。中了，好像个头不小哦，大的。哦吼，大货，这么大！天哪，巨无霸！你当没想，中了，大货，好重，大货，这么大，看，快比手臂大了。哦，这只真的好大！你看那个头跟我的那个手都差不多了，哦，握不住啊！
又是这一根，哇，又是大货，好重啊！哦，爽歪歪啦！看看看，这么大，一只手握不住啊！哎呀，哎呀，又夹到了，这么大！哦呀，肚子好饿啊，想吃螺丝虾煮面了啊。现在先来看一下疑货，我从早上7点多到现在已经10点多了。哦吼，提起来倒了。那块石头要手抓住，不能一起倒下来。手抓住石头，这边。好，投下去。哇，2个人，就这样。还有。漏网之鱼，哦，这个个头，2个人收获就这样，简直是不堪入目啊！不要问在哪里钓的啦，哎呀，7点多钓到晚上快11点了，这种渔获简直是不堪入目啊！以后不来了，煮面。虾全部搞起来，不要留在里面。大的大气，根本吃不完啊！哎呀，开吃了，朋友们，好饿啊！来，粉丝先吃哦，这个是面，粉丝先吃面。哇，哇，太烫了。很鲜甜呢、好吃，真的好吃。太好吃啦！朋友们，下期再见。